哥哥，嗨，你好。不是矮油哥哥，我是巨胖叔叔，你怎么了？我生病了。那闭一下矮油哥哥的阳光才能就会好啦。那呢，好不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是公主病啦。为什么我要去晒太阳，我要去学游泳，冲浪不要单手来看，还不是因为